真的水水水，心内的地位不管啥人对对对，月落乌点烟尘嘛是水水水。今天有大来宾，哎，这一位是谁呢？我们红人榜之友吴俊宏，以及我们红人榜的骄傲林秀琪，两位有请。美人姐，长线哥，志豪哥，你是出新专辑、哦？哎呦，我新专辑，美人姐，好，长线哥，谢谢，志豪哥，碎碎点点机，对，是什么艺术？这就好像情侣的两人世界，嗯，然后这情侣的两人就是在他们独自的舞台上尽情的发光发热，去想象，去发威。好，谢谢哈。这什么意思？就这样。以我跟他超过快二十年的交情，我也是不太懂。这是一种意境，有时候要听懂他的话比听懂陈淑仪还难呢，你知道吗？懂。OK。对啊，对啊。所以我们待会用听的比较快。用听的。这次很高兴，就是秀琪可以对啊跨刀跟我一起录。谢谢师兄。哎，林秀琪小姐，林豪继喜。规定每一个出唱片都要有你，是不是？其实是我很幸运啊，就是对啊，很幸运可以跟俊宏哥还有随意哥合唱这样。对对对对，都很温馨。公司这样安排，你有为难吗？不会啦，不会为难啦，怎么会？我太高兴了，红人榜出产的都是最棒的，知不知道？哎呦，咬牙切齿哦，咬牙切齿哦，没有啦。啊，但是秀琪，我觉得他也是很棒。因为他算是新人进录音室，是，因为当被列在录音室的时候，我含制作人底下咧讲讲，这新人列在录音室吼，一定会录足久的，对啊，沉掉哈，会沉啊，啊个无经验啊喏，应该会熬夜吧，啊结果他进去录音室，第一句唱出来，我们制作人哇，哎真的很对呢，他整个味道什么都很适合这样，毕竟也是被陈水一磨过啊，对，哎呦，是，真的。啊，所以足紧的落料啊！好，咱今嘛来水水的点名机，好，来欢迎他们两位。水水水，爱你我心所归，你是我的归魂。